凯特父母按兵不动，舅舅出来唱黑脸，为了饮酒外甥女甘当棋子。威尔士王妃的身体状况已经成为全球热议的话题，只要有任何风吹草动就能迅速引爆舆论。舅舅家里给出的最新回答是，凯特可以得到最好的照顾，身体已经逐渐在康复中，直接给我们吃下定心丸。参加名人老大哥节目时，主持人追问舅舅凯特现在在哪里，得到了粉丝的称赞。舅舅的回答也在斩钉截铁，对凯特王妃很有信心，甚至认为复活节之前就能复工。这个直白的提问和回答简直就是如沐春风，让这么多天以来的阴谋论烟消云散。除了收视率暴涨之外，舅舅家里毒口碑也实现了翻转，得到了大批王室粉丝的支持。看来所有人都备受阴谋论的影响，并且担心着凯特王妃的安危。肯辛顿宫即使发布多条病情通报，表示凯特已经在康复中，如今看来居然还不如舅舅的一句话。当然舅舅说话也很有艺术，事先就给观众打了预防针，表明自己要遵守王室规则，能够透露的信息并不多。但就是这么简单的一个回答，让粉丝们终于心里有底，甚至开始期待凯特王者归来。参加访谈节目的时候，家里一再强调凯特王妃一定会回来的，只是个时间问题。通过第一集的节目，直接击碎了很多流言蜚语，舅舅为凯特真是操碎了心。王室格局正在改变，凯特王妃的健康状况却不透明，即便如此，娘家人还是按不动。自从威尔士王妃出院后，直系亲属都守口如瓶，婉拒了很多媒体的采访。这个时候舅舅出来爆料，其实就是个不错的选择。如果凯特现在已经稳步康复中，那么只需要耐心等待就可以，娘家人没有必要跟王室撕破脸。舅舅本来风评就极差，在网络上有一大堆黑历史，这个时候出来爆料和捞金其实也合情合理。家里一直活跃在媒体的面前，公开唱起了黑脸，既可以保护凯特王妃，也能够维护家族利益。这个时候最怕就是信息不公开，英国王室暗箱操作了戴安娜，这样的悲剧不能在凯特身上重演。因此舅舅明知道自己是棋子，也要以身犯险保护外甥女，这肯定是深思熟虑后的结果。家里在节目中透露，全家讨论过凯特的病情，认为他留在王室治疗是最好的。父母这个时候按兵不动，舅舅出来闹腾和搅浑水，两拨人一唱一和，配合完美。目前凯特父母的企业已经破产，只有未来王后这个大靠山，因此拼尽全力也要保护好。娘家人显然也不是吃素，关键时刻派舅舅出战，给了王室一个下马威。家里显然也是个老江湖，第一集并没有爆什么猛料，而是站在王室这边，认为凯特王妃正在康复。此外还点评了苏塞克斯公爵夫妇，认为他们最好能回来帮忙，王室现在已经出现了用工荒。由于名人老大哥是系列节目，因此家里上台的次数很多，因此也不会基于意识。如果凯特真的在王室里出事，相信舅舅会第一时间爆料，如今外戚有了跟王室对抗的渠道。